新年伊始，日本就发生了7.6级大地震，造成人员伤亡、房屋倒塌和火灾等一系列影响。而据知名英国灵媒老摩尔年鉴预测，2024年还会有一场大地震，波及多个国家。至于是哪些国家，该年鉴尚未公布。据《每日星报》报道，这本预言书有着260年的历史，它以英国人西奥菲勒斯·摩尔的名字命名。摩尔是一位来自爱尔兰的占星家。前几年，老摩尔年鉴就曾准确预测过包括新冠病毒大流行、全球经济衰退以及唐纳德·特朗普入主白宫等重大世界事件。而在凯特王妃尚未公布二胎之前，他就断言孩子的名字叫夏洛特。而如今，夏洛特已经是人见人爱的小公主了。而2023年，该年鉴还预言会有一场潜艇戏。众所周知，去年的泰坦号潜水器事件曾轰动全球，当时潜艇在大海深处发生内爆，造成5人死亡。此外，他还预测去年是人工智能年，并会出现经济衰退以及伟大的重置。书中还强调说，不仅仅是经济衰退，而是金融运作方式的全面重组。而他们对真正外星人的预测，在去年7月非人类证据被披露后，也得到了验证。当时，五角大楼前情报官员大卫·格鲁希作证称，美国当局试图掩盖外星人的事实，并对一艘坠毁的外星飞船进行秘密研究。而哈里王子及其妻子梅根·马克尔在金钱和婚姻方面的问题也被预测到了。据《镜报》报道，该年鉴因其预言的高准确度，在英国本土杂志中颇受欢迎，销量常年保持在6万份左右。而今年，根据老摩尔年鉴的预测，现任美国总统乔·拜登的情况并不乐观。据称，拜登将因严重的健康问题去世，这对他的家人来说肯定很难接受。更令人震惊的是，他们还预测特朗普将会遭遇一场暗杀，并对这位前美国总统的健康问题发出警告。当然，还有其他国际事件的预测，包括人工智能的觉醒、再生医学的进步、数字货币的到来、太空采矿的开始、欧洲政坛的保守化、出生率的急剧下降，以及逆龄技术的进步和电动飞机和无人驾驶出租车的问世等等。从政治到科学发展，老摩尔年鉴都有所涉猎，且关于大地震的内容，印度少年占星师阿南德也有所暗示。先不说这印度神童和老年鉴是否真有本事，起码关于大地震一事算是已经应验了。毕竟2024开年第一天，日本能登半岛就发生了7.6级大地震，且余震不断，只是目前没有所谓的波及多个国家。另外，大地震这种事每一年都有发生，只是位置不同罢了。发生大地震的宏观原理是地球板块之间的摩擦、碰撞和挤压，而板块内外每一次细微的变化都可能导致地震的发生，就连精度极高的仪器也难以提前预测哪里存在危险。有数据统计，地球上每年会发生500多万次地震，2.5级以上的地震能被人察觉，5级以上的地震会具有破坏性，真正给人带来灾难的地震普遍在7级以上。而无论哪一次造成重大损伤的地震，无一例外都不能提前几天被预测出来。所以，关于地震的预言，如果不指出具体的位置，着实意义不大。至于年鉴上其他预言，更像是一种基于现实的一种经验性总结和推理，玄学成分并没有太多。预言一旦应验，就会让人觉得十分神奇。普通人似乎不具备这种知天命的能力，由此给预言家披上玄学的外衣。事实上，预言之所以会让人觉得准确，是来自于信息差。生活中的大部分人忙于奔波，无暇其他，
很多信息掌握并不及时，对即将发生的事缺乏长远的预判能力。相比之下，那些预言家们专职于此，尤其在一些领域专攻，可以对未来发展可以做出符合逻辑的推理。就拿老摩尔年鉴来说，他的创始人是一位占星师，名叫西奥菲勒斯·摩尔，出生于1730年爱尔兰的一个贵族家庭。那个时代的爱尔兰和同时期的其他国家一样，贵族阶级掌握着知识，而普通老百姓自能认权就不错了。家境殷实的摩尔可以无忧无虑地学习，有专门负责教他知识的家庭教师，闲暇之余就是钻研一下自己感兴趣的东西。摩尔喜欢用占星术做预测，并于1764年创作并出版了第一本预言书《爱尔兰梅林》。这本书一开始并没有引起太多人的关注，为了不卷入宗教和政治的斗争，摩尔没有署上自己的姓名。在此之后的每一年，摩尔都是通过不加署名的方式出版年鉴，直到政治斗争平息。到了1793年，爱尔兰梅林才正式更名为老摩尔年鉴，并因其准确性名声大噪，受到民间追捧。摩尔也成为当时备受敬仰的占星家。摩尔去世后，老摩尔年鉴并没有停刊，每一年的预言都会请专业人士执笔，以保证年鉴的准确性不会出现问题。历史上，此书曾预言过教皇去世之类的事件，且多是关于爱尔兰国内的东西。有说法称此书预言过疾病的大流行和美国的9·11事件，但并未有相关文献足以佐证。关于预言这件事，更多的是在传播过程中以讹传讹，进而变成谣言，所以保持观望态度才是最明智的选择。而历史上关于世界末日之类的预言打脸也不是一次两次了，比如在2012年到来之前，到处都在谣传玛雅日历，称该年的12月12日人类将走向终结。结果那天十分平静，别说世界末日了，连个小型地震都没有。相比之下，老摩尔年鉴的预测内容显然要靠谱得多，只是看待它不应该用预言的眼光，而是对未来趋势的把握。再说回美国总统的相关内容，可信度的确比较高。首先一点就是拜登，在他上任时不久后就被指出疑似患有老年痴呆，这个病目前还没有从医学层面被攻克。患者确诊后的生存周期短则3-5年，长则不过10年便会驾鹤西去。而拜登即使确诊了，他也需要作为背后利益集团的发言人站在总统的位置上说话，颇有些傀儡的意思。至于特朗普遇刺一事的可能性，源自于其目前对于总统大选一事的竞争力，在美国共和党和民主党的斗争由来已久。而眼下特朗普已经拿下2个大州的初选，且在党内占尽优势，他本人更是为再次入主白宫蓄力已久。而预言里提到的人们重视现金，其实早在去年就已经体现。主要原因还是全球经济下行，类似房地产这样的资产缩水严重，只有现金能带来安全感。生育率下降崩溃，则需要综合具体国家的国情，发达国家和发展中国家的生育率各有各的苦衷。与此同时，另一位来自巴斯的芦笋灵媒杰麦玛·帕金顿也对2024年做出了他的预测。杰麦玛·帕金顿是一位占卜师，据说也是现在世界上唯一一位能够通过芦笋来预测未来的占卜师。他声称自己可以通过向空中投掷芦笋，并观察它们如何落地来洞察未来。现年67岁的帕金顿曾预测准过英国脱欧、女王伊丽莎白2世去世、新冠病毒持续构成的威胁等。去年他成功地预测了英国爆发的持续罢工，以及查尔斯3世在加冕之后实行食品配给等。那么，对于刚刚开始的2024年，帕金顿又有什么话要说呢？
来自萨默塞特郡巴斯伊夫舍姆谷，英国蔬菜的主要产区的帕金顿，通常预测的都是发生在英国国内的事情。不过这一次，他把视野开阔到了大西洋彼岸，声称美国将出现有史以来第一位女性总统，而且他还明确地表示说，不会是现在的副总统卡马拉·哈里斯。目前，美国的2024年大选还没有正式拉开帷幕，但角力却已经开始了。民主党呼声最高的当然是现任总统乔·拜登，而共和党方面，虽然前总统唐纳德·特朗普的民意调查支持率很高，但有几位候选人也是跃跃欲试的，其中就包括前南卡罗来纳州的女州长尼玛拉塔·尼基·黑利。尽管黑利现在的支持率仍然落后特朗普，但差距却在缩小。此外，还有民意调查显示，如果正面交锋的话，他能击败乔·拜登。当然，也不能说身为印度裔女性的黑利就是唯一选择。民主党那边也许会推出意外的候选人，比如米歇尔·奥巴马。尽管这位前第一夫人并没有做出表态，但不排除是在养精蓄锐，毕竟她的人气一直都很高。预测了美国政坛的帕金顿，也对自己国家的政坛做了预测。他称将有另一位前任领导人重返聚光灯之下。去年前首相大卫·卡梅伦重出江湖，被现任首相里希·苏纳克任命为了外交大臣。那今年回来的很可能是鲍里斯·约翰逊。这位形象特别的前英国首相在去年年末就跃跃欲试来着，只是没有成功，或许今年会有机会。此外，帕金顿还声称，现任工党党魁基尔·斯塔默将不会领导工党进入下届大选。而谈到英国，就不能不说王室成员们的事情了。帕金顿声称，王室成员之间将会出现分居和离婚，而且他还强调称，请留意蒙特西托的消息。这个就不言而喻了。现在住在美国加州蒙特西托的王室夫妇只有哈里王子和梅根·马克尔这对了。事实上，有关两个人会离婚的消息已经不是第一次被预言出来了，但也有分析者称，哈里就算和梅根出现分歧，他也会坚持不离婚的，这对他来说是一种耻辱。帕金顿还预测到了长公主安妮会遭受健康危机，但至于有多么严重，他并没有解释。作为整个王室家庭中最勤奋的人，73岁的安妮现在正准备启程去斯里兰卡呢。此外，66岁的杰迈马在接受《每日星报》采访时表示，英国队在2024年奥运会上表现不佳。占卜预测这种事，从古至今都能引起人们的兴趣，无论是中国的易经占卜，还是西方的占星术，根本目的主要还是在于预测一些未来可能发生的危险事件。否则，为什么这么多预言，偏偏像是地震、世界末日之类的词汇最能吸引眼球呢？预言有时就是瞎猫碰上死耗子，一旦准确会被拿出来大做文章。如果不准倒也没关系，问就是预言被人曲解了，不问就是没人说过这种话。大部分预言和星座有着相同的特点，用宽泛的描述让人对号入座，却很难将细节娓娓道来。所以占卜这件事看个热闹即可，与其相信那些虚无缥缈的东西，不如好好看一看咱们老祖宗的智慧。诸如日运三更雨、月运50风之类的谚语，绝对会比那些预言家们的三言两语更实用。